欢迎观看成长格子岛书法同步课堂。大家好，现在呢，我们来学习传。我们来观察一下这个传字。这个传字呢，是典型的左右结构。左边呢是个周，当传讲的这个周。这个周呢，上边的短撇很直，与单独写周呢没有太大的区别。这个撇画呢也是很正常的，和原来没有太大的变化。我们来观察它中间的这个横，这个横呢不再像原来写的那么平稳了。另外呢，大家观察这一点，原来的这个横是贯穿在这个中间的，要探到右侧去，而在这里呢不再向右探了。最后呢，我们观察一下这个横折钩。这个横折钩呢，作为左部件，它看起来也不是很垂正了，它是在折下来之后略略的向左引带，使得这个周呢向右倾斜。这是周作为左部件常有的形态，希望大家记住。再来看右部件，右部件呢，我们可以把它理解为上下结构。上边的这一撇，一个横、折、弯、钩，这部分呢，在书写的时候要写的扁小一些，甚至呢，可以把它写的左边低，右边高一些。下边呢是个口，这个口呢是典型的上宽下窄的这样的一个结构。要想保证右部件稳正，就得让上部件和下部件相互垂正。右部件稳正了，全字自然就稳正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描写一遍，边描写呢边认真体会这些特征。大家请看，撇是直的，短撇是直的，竖撇和原来差不多，横短竖长折下来微微的向左引带一些，然后勾上去，不要下沿过多。点横画正形斜视，大家要注意不过这个竖画，不是探过这个竖画的。然后右侧的撇横折下来的弯钩，把它写的左边低一点，右边略微高一点。下边的口呢要对正上边的这个部件书写，这个竖略带倾斜，有利于形成上宽下窄。横左低右高，折下来向内扣，底横微微的向下弯曲一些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对照例字再来临写一遍，边临写呢并与例字比较，寻找差距。大家请看，短撇较直，竖撇呢正常，横短竖长，微微的向左引带一些，不要向下延展过长。点横画斜视，不过这条竖线。点好，右部件撇呢略略的向下一些，横折弯钩写的靠上一些，形成呢左低右高。然后口对正上部件书写，上宽下窄，保证字形稳定。接下来呢，我们不看例字，默背字形特征，独立的书写一遍。大家请看，撇直短小，竖撇正常，
横短竖长略向左引带，向下延展要控制，勾上去，点，横画斜视，不过右竖，点，然后撇靠下一些，横折，弯勾，左低右高，口对正上部件书写，上宽下窄，底横略的向下弯曲一些。船我们就学习到这里。